據香港置業資料研究部綜合土地註冊處資料顯示，今年首4個月住宅物業錄27,304宗註冊，較去年首4個月的18,948宗增加約44.1%。若以目前註冊進度推算，料今年首4個月錄逾27,600宗，屆時將創15年同期新高。若以金額劃分今年首4個月住宅物業註冊量按年表現，當中逾1000萬元住宅物業按年升幅最顯著，年內錄4,696宗註冊，較去年首4個月的2,413宗大增約94.6%。逾500萬至1000萬元住宅物業個案最多，錄11,727宗，較去年首4個月的6,482宗，亦大增約80.9%。500萬元或以下住宅物業錄10,881宗註冊，較去年首4個月的10,053宗則增加約8.2%。